叫乳酸菌。我这个呢是已经冷冻了一会儿了，据说这样吃起来之后会更噎。我李子的嗓子眼它真没跨过去，是总感觉买这种酸奶有点亏，它盒子都装不满。哎，闻起来就很像是那种乳酪面包中间那种夹心的那种酱的那种感觉。这次看起来感觉明显，它那个颗粒感要比上次更重。我这一戳下去，我就觉得有戏。哦，这是真的，咱就直接不信邪，咱直接来一大口，好吧？哦，脱环了，我张不开嘴，一点不粘。它上来那一下非常的噎挺，一瞬间把你整个嘴里的水分全部吸干了的那种感觉，然后会整个粘在你的上颚、下颚、左颚、右颚、舌后根。我尝防晒了。它上来会噎挺那么大概几十秒的时间，但当你温润的唾液慢慢把它融化掉之后，其实就没有那么难去下咽了。